大家好，我是旭哥吴凯岸，欢迎收看旭哥手游攻略。那这是图图三国 N。好，那旭哥接下来分享这游戏官方认证啊 ，T0 最强的神角阵容，还有这游戏最多的礼包码，还有隐藏版的需要。开局呢就可以拿到好几百抽啊，超爽的福利。首抽这样这个转蛋券啊，还有这个礼包码的福利啊，预约奖励哦，好几百抽。哇，这个 T0 最强的神角阵容，最多礼包码，最爽的攻略，最爽的转蛋，最爽的福利，都在这一集攻略分享给大家。好，还没订阅频道呢，记得订阅频道，随时观看旭哥手游攻略。那频道各种最新的手游攻略，还有礼包码、礼品码、兑换码、游戏的虚宝序号独家最新。好，那开局呢，直接来分享这游戏啊最新最全最多组的礼包码，还有详细的兑换教学攻略。那首先呢，礼包码有这个 TTSG123，这个是转蛋券十个，接下来是这个 TTSG999，一样是这个转蛋券十个，还有这个礼包码是叫做30连抽来个，这是个吧？30连抽来个，这个好难念啊。好，这个呢有30抽，包含这个转蛋券20个，人卷20个，然后地卷10个，所以开局呢将近百抽了。然后还有这个预约奖励码有10连抽，再加上呢，填完这个就是兵法，也可以拿到这个10连抽的人卷，还有10连抽的地卷，还有龟玉5000个，所以20抽，所以差不多百抽，开局就直接拿到百抽了。然后还有这个这边兑换码的话呢，到等级3就可以前往主城，点击这个头像，再按兑换码就可以输入了。然后要到等级3的话呢，在主城的邮件去领取，这样。所以最完美的开局福利啊，开局直接拿百抽，哇，太爽了，直接领起来。末年分三国，烽火连天不休啊，来唱歌了，对不对？林俊杰又要来，这个 BGM， 这个音乐又响起了。东汉末年分三国，烽火连天不休。哦哦哦哦，好，来冲一下，来冲一下，首抽啦！我们的关羽上阵，他是用比较像卡牌的玩法。本来第一个是先出战，图图三国卡牌的这种玩法。大家有玩过一些那种 TRPG 的话，应该就会知道这种有九宫格嘛，拿卡牌这样。原来是 TRP， 应该是说 TCG 的，就是那种像宝可梦啊什么，他们有些都有这种。哎，招募三个，让我来，枪兵。燕人张飞在前，末将领命，让老夫来打头阵。哎。画风其实还蛮好看的，好，轻松获胜，还可以上这个长山赵子龙啊，这么帅。金平主公调遣，燕人张飞在此，北地枪王在此。末将领命，还有这个招式。升级可以再多上一些人，好，六枪兵。哇，赵云很猛哎，不愧是长山赵子龙，然后轻松获胜。这个游戏叫《图图三国》，就是用这种图来图去的玩法。吕布哎。刘备，好，忠臣大丈夫李氏。哇，我们金关羽，笑死了！谁来愿意战？得名汉贼。金关羽、金刘备，三金战吕布。人家是三英，我们是三金，三个金色的打一只，笑死。
哇，暴气终于把他打赢了，笑死！吕布好猛啊，感觉是踢领的神脚。哇，这个游戏画风蛮好看的，很像之前旭哥玩的一个叫《画三国》，就是用画的那种感觉，山水画、水墨画那种感觉，很漂亮。哎，蔡文姬耶，这个是蔡文姬。来抽一下转蛋，我们手抽。噔噔噔噔噔噔，徐晃，紫色的神角陈仆，炎炎，灵童，灵童只有绿色哦，那么惨。司马氏只有绿色，可怜。人家好歹也是后来晋朝的创立的这个大功臣啊。好，那旭哥来分享这个游戏官方认证啊 ，T 零最强的神角，这个神将的阵容。那吕布、凤仙绝对是必推啦，吕凤仙。这个武力100啊，统御91，智力只26啊，有点弱智。好，技能组我们看一下，他的金吾飞将呢可以提高暴击率，非常好用。再来呢，越战越勇，可以开战的时候暴击伤害可以增加 100%、啊、太猛了。然后一骑绝尘，先手加一，然后再加上呢全体暴击增加 15%、哦也太猛了，他的技能组都很实用，哎，都是强力的输出。最后这个天下无双，首次攻击无视闪避，必定暴击啊！所以最强的神角真的超勇。然后他这边还有图三、图六，图三就是说我们上阵三只图技的话呢，会有发挥的效果，可以对一列敌人持续突破，非常好用。然后图六的话，上个六个图技的话呢。可以对这个一列箭持续突破，而且效果会更强。这样，反正就是说，我们上阵越多同属性的会越强。那它还有一些联系跟董卓啊、华雄啊，还有高顺、张辽以及这个貂蝉，都会有一些联系，都非常好用。必推的神角啊，而且这个造型好帅啊，他这个画的很帅，吕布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关二哥啊，一定要必推了，武力97。这个统帅95，智力75，哎，关二哥的智力也没有设定的很高啊，呵呵。好，技能组呢，旭哥觉得他这个飞龙在天很强啊，最主要是有机会呢直接触发斩杀，非常好用这个斩杀的技能。接下来怒斩，击溃一个对手的话呢，攻击会增加伤害 20%， 而且可以叠加三次，所以可以最多 buff 到 60% 的伤害，不愧是关二哥啊。再来他的技能凤目圆睁，先手值加一，而且进攻时呢，双方按先手值呢提升伤害值。最后是这个军神啊，关二哥也变军神了。好，全体攻击加 7%， 这个很实用啊，直接 buff 全体。我们上脚上六只的话，六只全部都可以 buff 到，非常好用。再看一下连息的技能，这边他跟五虎将嘛。张飞、赵云、马超、黄忠上阵的话呢，有联系，然后跟刘关张、桃园结义有联系，那跟张辽的话呢，也会有联系。那他的这个刀山的话，可以上这个横扫，所以上三个刀的话，横扫很好用，就是直接打一排。然后这个刀六的话，上六个刀的话呢，可以打这个攻击增加 10%， 而且一排的伤害也是增加更多，叫160%，非常好用。好，那今天攻略就分享到这边。哇，这个官方认证 T 零最强的神角阵容，这个关二哥好帅啊！其实其他角色有些也都蛮好用，像是赵云啊什么的。那之后有空的话会再详细的介绍。哇，这个太帅了！孙策他这个游戏的角色都做得蛮帅的，吕布。好，那大家记得订阅旭哥频道，看旭哥手游攻略，各种最新的手游攻略，还有礼包码、礼品码、兑换码、游戏的虚宝需要独家最新都在频道。我们下一集攻略见了。